啊，我看了那个狂飙，但杰哥在里面是不是还有一些演唱的部分？我没有演唱，但是他用我了以前那个歌作为了高启强的一个 BGM。哦，就是一个古装的歌叫《听》，那个歌是很冷门但是很好听的歌。你唱两句，那我们可以听一听吗？杰哥唱两句，我听听。他是听听你。听你呼吸里的伤，听你心跳里的狂，听你怀抱的暖蔓延过山岗。他后面是什么？听你眼睛里的霜，听你爱的那发烫，听我们在心墙的两边刻满地老天荒。心墙的两边什么什么什么？哦，他符合那两个角色，跟高启强，他可能有这个意思，但是他可能做成了 DJ 版。所以就好像很多人就很喜欢那个节奏和里面说的那个话，然后里面某些字又跟它合起来。节奏哦，他是他们网友剪着玩还是他用到？他剪着玩，剪着玩哈。